云游四海，旅途寻梦家，带你游遍山川湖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K。今天呢，去拿了个大件啊。哦哟，还有一件救生衣，主角登场，真的好像不是很轻啊。哦，这是我喜欢的颜色。哎呀，其实真的挺大的这个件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整个包装都被我拆开了。这是一个非常长的多功能板，它其实呢并不是完全用来冲浪的。这个打气筒啊，其实跟我这个充气帐篷的打气筒好像是很像的，基本上算是一模一样的。我去，比我那充气帐篷不好打。它这块有个压力表。我看看它的压力到底是多少合适的。刚才问了一下，这个打气的气压必须得要到10到15之间。你看，我现在才是刚刚的起点，所以还得再给它再打打。这气压现在好像属于0差不多。我去，太累了。现在这个气压终于到12左右了，应该是12.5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打完气以后就是这个样子，把这个家伙气充足了，都是费老大劲了，真的是。下次啊，一定要买个转接口，用我们那个打轮胎的气泵给它充啊，要不然太累了。就是长期停在这里的情况下，这个就不放气了，然后就一直这么用着。然后比方说要离开的时候才把气放了。冲浪板样子还可以吧？这个颜色是我比较喜欢的这种。蓝的、白的、黄的就比较亮眼一点嘛。不过这个板呢，我觉得最好的优点是什么呀？它是功能比较好一点，因为除了可以在海上冲浪以外啊，其实在那种湖泊呀，就是那种有水的地方，其实都是可以玩的。我觉得作为我来讲呢，还是比较适合买这个，因为如果单单只是买那个硬的冲浪板啊，其实对于我来讲，可能在这玩一段时间以后，别的地方都玩不了了，因为毕竟海还是比较难找的嘛。像我们在走的话，都是可能在内地走啊，对吧？什么云南啊、贵州啊那些地方，那哪来的海？所以我就跟艾米商量了一下呢，还是买这种充气的多功能板，相对来讲呢更适合我们一点。好了，准备就绪。哇，今天的太阳是真好啊！从我这边下来，也就不到50米啊，就到海边了，太爽了。我是不是应该回去擦点那个泥啊？回去擦点泥。今天的太阳还是挺厉害的，不过天气真好，太适合去冲浪了。哎，立马变成阿凡达了。它这个蓝色的我涂的还挺狠的。今天呢，就是因为太阳比较晒啊，所以呢我就涂的比较多一点。现在其实是落潮的时候，哇，好凉快。这个板子上船太简单了。帆船，我要站起来了。站起来其实有点累了，就有点哎呀。有点想浪的感觉。正常的、正确的姿势应该是这个姿势，所以还是会有一点小难度，因为这个不像平静的湖面会有浪，所以不太好站。可算是掉下来了，海里那一下掉下去啊，就算喝到一点点水都难受死了，太苦了。我要上去了。哦。
坐好，坐好。好了，咱走了啊！坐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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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下，坐下啊！我们出来喽，是吧？一点都不害怕吧？有意思吗？哎，干嘛去你？啊？你干嘛去了？坐好，坐好啊！哎，出发！你把脚拿一下啊！好嘞，坐好啊，不许乱动啊，坐好。不许乱跑啊，不许乱跑，坐好，坐好。坐好，往前，往前。对了，对了。好玩吧，托尼？我们回来了！哎，托尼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！托尼，别着急啊，托尼，别着急啊，不许跳了啊！别着急，坐。好嘞，顺利登岸。啊，好了，去吧。托尼，走吧，走吧。飞机过来，到你了，到你了。好了，到你了啊，走喽。关上了。走喽。好玩吗，姐？啊？我来了啊！哎！哇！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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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乱跑嘛你呀！啊！他自己一激动就滑下去了。等一下，咱回去了啊！和你上来吧。啊，你也想玩啊？托尼来不来？托尼，走，走了，上船，快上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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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来！我操！他居然！好，坐好了啊，坐好啊，慢慢的，慢一点啊，托尼。对，好，机器站好了啊，机器，站好了啊，站好。好嘞，我转身了啊。你还说他不喜欢呢，人家还挺喜欢的。啊，托尼说这种下海不下水的感觉太爽了。站稳了啊！站稳了，坐稳了。
走喽！托尼一到岸边就很拽的。冲啊冲啊！别着急啊！好嘞，到家，下船，下船下船，快走！下！托尼下去吧，快下去！他不想走。直接走吧，快走！你俩都走，快走！时间到了，到时间了，快回家了，快！下来吧。快下来，快走！走吧，七七快走，七七快走！快走，七七快走！到时间了，快！走！今天挺完美的，我还以为他俩不敢呢。这俩胆子还挺大的哦。刚才七七掉下去有拍到吗？七七过来，七七。